机械手臂的第4轴和第5轴的话，那通常做法是，我们要先进一个那个，它这里面有一个叫 machine.dat 的档案，然后是负责设定这整台机器的硬体方面的设定档。那我们要先变成那个 administrator 的权限才能进去设定，所以说就先点这个 config menu bar 上面的 config， 然后里面有一个 user group 这个东西，然后进 group 之后呢，这里就有一个 log on， 下面有一个 log on， 然后就可以选说你现在什么，你要选择 administrator， 然后再按一次 log on， 那它会要求你输入密码，那我们这里输的密码都是 KUKA KUKA。所以就打进去就可以，然后再按 log on， 那你现在身份就改变，那你会发现，它左边这边就多出了这台机器上面所有的硬碟槽。好，那在这个 R1 这个 meta 这个档案里面呢，所以上面这里就有这个 machine.dat 的档案，那当然就是点进去。然后在这个地方的时候要按一下 Ctrl F 去搜寻，因为它其实是很多条指令嘛。那我通常就是去找这个 fix， 因为当初做这个设定，把 A4、A5 轴锁住的设定的时候是用了这个有一个答案有一个指令名字叫里面当中有这个 fix 这个字，所以就用这个去找。你就可以看到这2行其实就是用来锁住，把它拉上来。这2行就是用来锁住那个 A4、A5 轴的2行那你看现在都设定是 false， 就代表说现在是已经解锁的状态。那如果说你今天想要把它锁起来的话，就把这2个改成 true 就可以。这里是 false， 然后这里是布偶嘛，就是布0，然后define A4 fix， 等于 false， 就代表说 A4 是不是被锁住的？对，它是不是？所以说现在是可以动。所以这是第4轴的锁住。对。那其他的第5轴的话，第5轴比较特别，它又是另外一个指令叫 A5 link。那它是 false 的话，就代表说现在没有被锁。它其实是有点跟 A4 联动啦，就是说如果说你有跟 A4 一起被锁住的话，这里就被锁住。反正这2个你都，如果你要把它让它锁住的话，你都要把它改成 true。如果不要的话，就是把它解锁的话，就是把它改成 false。那试试看可不可以改。好，那现在这个界面其实是只有让你看的，所以说它现在没办法让你改。现在这个界面就可以改了。你看这个游标出现。那我们可以按倒退键，然后改成 true， 大写。那下面这个一样，倒退键 ，OK。那我现在如果按下 close 的话，那它就会把它存档。那如果存档下去之后，这个地方你就不会，你的 A4、A5 轴就不能动。那大概就这样。好，那差不多。好，那我们就结束。